嗨，各位班好，我 J。我是 Jess。那我们现在好不容易等到雨有点停了，就我们刚刚入住那个民宿的时候都下大雨。那现在大概下午三点多，我们就先出来，然后看看人民公园这边，因为我们就住在人民公园旁边嘛。那我们发现人民公园这边现在虽然说下完雨了，还是很多人。对，好像他们都很喜欢来这里逛。对，确实是一个很大的绿地啦。散步的地方。对啊，然后我们现在打算就走去那个很有名的那个什么鹤鸣茶社。鹤鸣茶社，看看他们当地人喝盖碗茶，盖碗茶还是碗盖茶？盖碗茶。盖碗茶。应该是盖碗茶。在这边看他们这边巴士的生活，巴士。这边很多喝茶的地方啊，巴士就是对他们来在成都人来说就是安逸的意思，安逸。巴士的板。巴士的吧，就是好吃安逸，对，安逸，他们这边喜欢安逸。那这样算要转了吧？感觉地图很远，事实上好像没有很远。给大家看一下那个人民公园里面，虽然说有点下雨。下过雨的公园。好嘞。没有一般风情啊！真的啦，有啊，有种感觉。我在那边蛮热闹的。嗯。在跳舞吗？应该要广场舞，好不好？哦。我这里那个绿化做的蛮不错的，还有古色古香的感觉。没有啊，直走，然后冲过去啊。下雨天还这么多人啊。不过这阵子在成都下雨，好像是还蛮常见的，就是通常都是早上下，下午就没有下了。那今天特别奇怪，下午下了很大。有啊，那边啊，不是那边。他那边应该会有搭那个棚子的。哇，那边好像蛮热闹，很热闹感觉，不知道干嘛，等下过去看一下。那边是什么？不知道什么东西，去看一下。根本就看不出来那个下雨的感觉，还是人超多。啊、人超多的哦。哦，这边有湖了，有湖了、哦。可以玩那个。湖，你看，你看湖，看湖。走，好多人。干嘛呀？咱不是绕过去吗？哦，还有那个船呢，还可以那个，还可以游船呢。那儿有南门。继续走，继续走，还蛮大的。嗯，蛮大的。他们应该就北门的吧？那个很有名的那个茶楼茶馆哦，应该就在这里哦。就这里，就这里，没错。蛮多人的感觉。一定很多人的啊。大家看一下，喝一杯盖碗茶要多少钱？所以我们现在有点赶，没有什么太多时间可以坐在这边喝茶。这个吧？啊，对啦。哇，生意超好，很多人的、啊，很多很多人，也算是必来景点吧，来这里必来的。哇，到了，鹤鸣，百年鹤鸣，百年鹤鸣。哦，不便宜哦，哦，它就最便宜的是什么手工毛峰16块啊？哦，树毛峰柠檬茶13块，菊花茶13块啊？奇檬茶16块，16块是多少钱？乘以5块的话就是5680，对吧？5680，5630，80块。哇，一杯茶要80块，对，好吧，去看一下，看一下。著名的那个鸣鹤吗？是吗？鹤鸣。鸣鹤还是鹤鸣？鹤鸣。鹤鸣茶馆吗？刚那个前面不是写鸣鹤？这边。好了，走进去看看。喝一杯也不便宜了哦。它现在下雨天啊，就是都架棚子了。大概五个人，大概一般就是。对，一般。
一般来这边喝茶、啊、都是在露天喝啦，然后现在如果帮你架棚子的，下雨吧，也是很多人哎、欸、吼。那你去吃一些小东西啊。哦，那边有湖啦，那边有湖啊，你去湖那边看一下。好多人啊。Come back, a warm house of friends to tell them. Let me tell them.